板凳暴徒克劳佛德砍下生涯新高24分，美联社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灰狼星座客出战独行侠，两队一直打得难解难分，前三节打完灰狼还处于下风，不过靠着板凳暴徒克劳佛德 Jamal Crawford 砍下生涯新高的24分，助球队最后以93-92险胜独行侠，而拿下重要一胜的灰狼排名也上升来到西部第五。面对西部倒数第二的独行侠，原以为战况会一面倒，没想到灰狼却打得非常吃力，此役才刚开局，双方就打得不分上下，分数也相互紧咬。到了第四节，才打了三分钟，克劳佛德就独拿七分，帮助灰狼将比数反超。不过比赛最后，独行侠硬是打出一波10-2的攻势，让比赛最后28.3秒时追到仅剩下两分落后，而关键时刻依旧是克劳佛德挺身而出，急停跳投命中，帮助穆朗拉开比分差距，最终就以93-92击败独行侠，拿下二连胜的灰狼排名跃上东区第五。克劳佛德此役表现亮眼，板凳出发却砍下全场最高的24分，汤斯 Call Anthony Towns 拿下21分20个篮板，缴出双20的成绩单。威金斯 Andrew Wiggins 此役则命中率不佳，17投4中仅得8分，汤斯砍下21分20篮板，美联社此役灰狼虽然打得辛苦，不过总教练希波铎 Tom Thibodeau 在赛后受访时仍十分肯定球员们的努力。汤斯一开始手感并不好，但我喜欢他的拼劲，他在防守和篮板上做得很好，我们就是找出赢球的办法，这是目前最重要的事情。威金斯也有三次超截 ，J. 提格 Jeff Tick 和 T. 琼斯 Jazz Jones 打得很好，吉布森 Todd Gibson 也把诺威斯基 Dirk Nowitzki 守得不错，有很多球员都站了出来，我们会继续努力。希波铎说，独行侠则是由 H. 巴恩斯 Harrison Ball Ness 拿下最高的19分，蔡淼 D.史密斯 Dennis Smith Jr. 则拿下次高的17分和7次助攻。